这条鲶鱼将近70斤，你们谁吃过这么大鱼？本来这条鱼是想放生的，昨晚不知道啥人死了，才死了1天半啊，完全是可以吃的。今天就把它掐头去尾，肉全部炒鱼毛，肚子拿出来爆炒，鱼头酱焖，鱼骨油炸，做4个菜。我看这么大的鲶鱼到底好不好吃？开始，刮刮粘液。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，看它肚里究竟有什么东西这么大个，能不能有什么金戒指、宝石啥的？这条鱼烟好像抽多了，肺怎么黢黑呢？你看这个胆多大，赶我那个什么大了哈，肚子里全是油啊！你看，这得吃多少小鱼能攒成这样？这鱼油不能吃啊，全部拿掉。这是它的胃。事先声明，这条鱼并不是我钓的，也不是我杀的，是自己死的。钓是小贺钓的，你们有啥事就找小贺，那是他钓上来的啊，我只是帮个忙而已。鲶鱼身上最极品的东西，一会儿尝尝到底好不好吃。OK， 就这个部分的肉哈，一般人吃不了，一口就给你香迷糊了。哎。没事，不用。哎，收拾袜子，漂亮。踢呀！这鱼头就得30来斤，感觉。没肉，上方宝剑，还有最艰难的一步，扒皮，这活干不明白呀。撕下多少算多少，撕，好漂亮，这肉啊！这个有多厚？这玩意儿谁能受了？你说谁来一口？加油啊！转！啊！来，再来一下，1、2，哎，漂亮！给那个啊，你要留着就给你。不是，交给你。俄罗斯人就愿吃这个鱼，他们的鱼肉之后做成熏鱼，或者是打碎做成鱼饼，他们老愿意吃的。有个俄罗斯人2条鱼给我1000块钱，我都没卖，给7块5一斤。我从来不屑于钓完鱼卖钱，即使拉成这样，赔这么多钱，也不能在鱼身上找钱呐。使劲，一下下来啊，走！啊！哎，好。哎 ，OK。历时1小时，终于分尸完毕了。OK 了，所有的鱼肉都处理完了，现在咱们上火坑，开始给它炼化。炒鱼毛，这是必须得搁水炒，搁油炒也炒不起啊！这鱼本身老多油了，你看看这些肉，这个水加到跟它齐平就行了。等啥时候这个水干了，肉都炖碎了，然后拿这个铲子一顿翻炒，翻炒成不粘锅的形状，放点炒的嘎嘎干了，就 OK 了。到时候老好吃了，以后就当我们的咸菜吃。只放1个调料，就是盐，随缘放，想放多少放多少。鱼肠子也不能浪费啊，挂这钩上看能不能再钓一条上来。
这根肠子很有希望能给我上一条100加的鲶鱼。那我在这个地方就算挑战成功，咱们可以继续下一个目的地了。龙王看了都犯愁啊！1、2，高里头，好了，咬过之后这杆子自己就进去了。现在至少要炖2个小时啊，这2个小时是不能闲的。现在出了3个菜，鱼骨肯定是炸不了的，没有那么多锅，所以说我现在需要钓2条奥发，马上出发。像鱼呢，不是吗？像熊印，那小熊，我先找。好，猫，确定不是老虎。来，操，搁这地方怎么还有猫呢？来，家猫，它怎么上这儿来了呢？走丢了吧？带着养着它吧。我一会儿钓条鱼给它吃，你等着啊，你等着，我给你钓条鱼，钓条奥发。现在是抛竿的话还是比较容易的。带你走 ，OK 吗？你要是同意跟我走，你就不说话。啊，同意了。开锅了吧？啊！熬了5个来小时啊，汤还没熬干呢，水有点搁多了。这鱼毛不得炒半夜啥，估计还得4个小时。现在就等水分干，然后拿着铲子夸夸夸夸一顿夸夸。那水分炒干了之后，哇，就 OK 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这叫核弹。润泽那狗不叫导弹吗？操，比他这还得猛点。11点了，我还搁这搅的，还得3小时。哎呀，我做这东西太费劲了。但是我今天必须给它研制成功啊，绝对不能让这条鱼白死。这样能看到。现在的状态，纯肉泥呀、鱼毛没炒完，但是鲶鱼身上最珍贵的东西已经做好了。这个就是鲶鱼的肚，是鲶鱼身上最好吃的部位。我尝一口，哎呦，这好像吃牛肚一样啊，很有嚼劲，嘎嘣脆。这是鲶鱼头啊，尝一下。啊，全是油啊，太油了，而且肉特别老，咬起来都拉丝。吃鱼肉竟然能吃出那牛肉的感觉，有点塞牙。现在就差我这个鱼毛没成功了，成功之后这条鱼就不算白死，全给它吃掉。迷糊呢？最后一步没有柴火了，怎么也不可能放弃呀！现在已经1点多了，我靠，天都快亮了。最后一步了。哇塞！怪不得这玩意儿卖200多块钱一斤呢，真值啊！
给我200，我是不卖呀。成了，成了！哎呀，我终于成了，这位哥呀，终于成了，历时快24小时了，成了一锅，哈。哦，漂亮吧？来之不易呀，尝一尝来。咸乎点，嚯！哎呀，香、酥，很有嚼劲，还感觉跟嚼牛肉干一样，完全值了。今天把这锅炒完得了，那边还有3锅，明天我再炒吧，我受不了了，这是快3点，又天亮了，我回去剪完视频直接照着口，我不睡了。有志者事竟成，你这玩意儿一般人都早就放弃了，得亏我能坚持啊，真是这么长时间给它搞定了。哎呀，这是我有史以来炒的最难的一次鱼毛，就这样吧，兄弟们，拜拜，明天见。